大胆，竟敢殿前失仪！留，正好给朕的后宫辟邪。我娘生我那日，稳婆大概以为接生了个哪吒，我落地时哭声震天，连屋外的桑树都断了几根枝。我爹听着我那浑厚的嗓音，眉头皱得能夹死一只苍蝇。3岁那年，别家姑娘在扑蝶，我扛着表弟在院子里飞奔。7岁那年，我娘逼我学琴，结果我一指头下去，琴弦断了3根。好一副虎背腰，是个练武的好苗子。10岁那年，教头夸我是好苗子，我爹当时的眼神像看一笔收不回来的坏账。那教头说的是实话，我确实虎背熊腰，确实黑，确实壮。镜子里的我眉眼有几分英气，但往那儿一杵，跟个门神似的。桑桑啊，你要相信，总有人能欣赏你的美。家里肯定有。明珠啊，进宫是个好去处，皇家粮食多。爹这表情，准是庆幸终于把我这坏账甩给皇上了。明珠，爹，放心，我会种萝卜，怕啥？大理寺卿谢怀远之女谢明珠觐见。臣女谢明珠参见陛下、太后娘娘。平身。这皇上长了一双极好看的桃花眼。留。谢氏端庄稳重，甚好，封端妃居锦华宫。臣女谢恩。我好像挺懂他的，他这意思大概是觉得反正后宫已经这样了，不如放个镇宅神兽进来辟邪。奴婢庆幸见过端妃娘娘。行，那就留下吧。把这儿清理出来，我有用。福顺腿脚不好，就管账房；轻信说话慢，我就等他说完。人活着不容易，没必要折腾。哟，端妃姐姐这是在做什么？好大股子土腥味儿。种菜。姐姐真是好雅兴，听说陛下还没翻过姐姐的牌子。也是，姐姐这身材，怕是陛下消受不起。妹妹说的对，疯子，白瞎了这江南谢氏的出身。娘娘，您别难过。难过什么？今晚加餐吃红烧肉。难过，那是最没用的情绪。福顺，粪挑回来了，堆墙角就行。福顺，粪挑回来了，堆墙角就行。臣妾参见陛下。爱妃这是？割草。起来吧。你看得懂？勉强能看懂几成。你祖母是林家的人。陛下知道。林老将军威名赫赫，当年北征大捷，朕还是皇子时便听过。陪朕下盘棋。臣妾手脏。朕不嫌弃。臣妾输了。你没输。陛下英明神武，棋艺超群。哼，你再这样便是欺君。那臣妾赢了。
你倒是有意思。朕到景华宫来，总不能再被说是宠信佞臣，不顾朝政了吧？御史参了朕1个时辰，辩不过呢。陛下晾他2天，他就老实了。什么？臣妾觉着好话奶话说多了都是一个意思，让听的人多多注意到他。那位大人是急着表忠心，晾晾就好了。臣妾随口说的，陛下别当真。你这萝卜长出来给朕送点。遵旨。陛下翻了端妃娘娘的牌子。后宫炸了。你不过来？陛下累了，早些歇息。开玩笑，那床太挤了，我怕半夜把他踹下去。那起来，到院子里再下一局吧。景华宫最大的好处就是不用演。陛下在别处要演。娘娘，外面都传疯了，说您会下降头，把陛下迷得神魂颠倒。唉，我要是有这本事，至于非要让自己长这样吗？北境那边游牧部落最近不太安分。臣妾入宫时什么都没带，除了这萝卜种子。什么？祖母说过，人都怕饿，她要臣妾务必学会种粮食，无论何时家里都得有几把种子。臣妾愚笨，只会种萝卜。陛下，臣妾亲手熬了参汤。这哪像红袖添香，分明像梁山聚义。陛下，这是在与端妃妹妹讨论军务。放下吧，出去。后宫传言我给陛下下了药，更离谱的说我是男扮女装的谋士。若不是长成这样，萧巡大约也不会这么放松。这张脸实在生不出依你心思。怎么了？朕今日舌战群臣，赢了？输了。要不要试试拔萝卜解压？朕是皇帝，体察民情啊！停！再拔就拔完了，明天没得吃了。解气。还挺甜。那是臣妾亲手种的。萝卜没了，陛下拔草吧，手感差点也能将就。获经者，人如其名，跟我一样是个异类。哎呀，端妃姐姐恕罪，妹妹一时不察。这料子挺贵的，我这尺寸做下来就更贵了，劳民伤财。端妃娘娘，多谢将军。这人挺有意思，眼挺瞎。萧轩应当有保命的手段。我跑步费劲，不如留着体力拼死一搏。只要刺中，再以我的身板撞过去，他必倒无疑。端妃娘娘，您那不是剑，带着别动。陛下无碍，受了点轻伤，有随行的太医们看护呢。娘娘安心。我来。娘娘千金之躯。行了，再留下去你就成干尸了。娘娘，不害怕？怕
但怕也没用，万一再来一波刺客，指望我打，得你先活下来才成。将军身上旧伤不少，打仗留的。我也有，不过这是我在家种菜时被锄头划出来的。娘娘威武。头一回觉得“威武”这2个字，可比被夸漂亮要顺耳多了。娘娘，这是霍将军送来的北境特产风干牛肉，硬是硬了点儿，但够劲儿。福顺，装一筐最水凝的送去霍将军府上，再附上一封信，将军客气，萝卜败火，粮草不济时能顶饿。你的萝卜将军来信了，快拿走，一股子膻味。娘娘近日身体安好？尚可。近日萝卜长势稀人，倒是将军，北境风大，记得抹油，别裂了口子。将军，北境牲畜易冻死，不妨试试这种半地下暖棚。我在锦华宫试过了，那2头猪睡得直打呼噜。吾旨收到，已着人事件。令娘娘画意甚是写意，那头猪画的颇像真的。他居然还夸得这么勉强，有趣啊！那几处隐患，臣已带人查验，确实凶险。改了，娘娘若为男儿，必是良将。我若是良将，谁来种萝卜？桑桑，巡边时所见，北境没有红花，但这红霜叶，想让你看看。桑桑，除了母亲，没人这样叫过我。谢明珠，你跟朕说话都没这么啰嗦，连只猫拉屎你都要告诉他。那都是生活琐事，跟陛下说的那才叫正事。娘娘，您跟将军讨论兵法而已。今日萝卜又长高了1寸，想来将军那儿的土豆还是冻死了，下回寄些萝卜干，得寄。算了，不想了，反正也没什么。北境的风到底有多大？能不能把人吹跑了？该你了。哦，北边最近风大，朕看你那院子里的萝卜叶子都黄了，若是想做萝卜干，得趁这2天日头好。多谢陛下提醒，臣妾这就让人去收。这天儿确实适合晒干货，晒多少斤合适呢？朕库房里有些上好的密封坛子，回头让王公公给你送来，别让萝卜受潮。陛下圣明，陛下真是个懂生活的人。北京下雪了，我堆了个雪人，还在雪人头上插了根胡萝卜，看着特别像你，像那个在选秀大殿上气壮山河的你。笑什么？没什么。霍惊蛰那糙汉子，还能写出什么笑话不成？他说北境的雪大，把帐篷都压塌了。那是挺惨的。朕记得库房里有批刚进贡的加厚毛粘，放着也是生虫。回头你顺便给他寄过去吧，就说是朕赏的。谢主隆恩，臣妾替北境将士谢过陛下。行了，别傻笑了，牙花子都露出来了。谢明珠，这锦华宫的墙是不是太高了？不高啊，正好挡风。再低点儿，里头的猪就该跑出去了。走了。我很少看不懂他的，今天真奇怪。娘娘，有人求见。将军。15岁那年刻的，那时候想，将来要送给将军，
我是妃子。我知道，但我想让你知道，我不求什么，只是此去北境，生死未卜。有些话若是现在不说，怕是以后没机会了。等我回来，若我能活着回来，再去向陛下讨个恩典；若回不来，北京的夜空很黑很黑，所以星星特别特别亮，像你的眼睛。北京的星星也比这里的都亮吗？别装了，朕知道你没病。陛下英明。朕想好了。想好什么？等霍荆州凯旋，朕会以端妃病重为由，送你去皇家别院敬礼。过个1年半载，报个薨事，到时候给你换个身份。陛下，为何？你是朕在这后宫里唯一一个不想从朕这儿得到什么的人，你把朕当朋友，朕也亦然。你的身份是当年朕随手一字定下，是我欠你。朕这辈子困在这皇位上，身不由己。既然朕得不到自由，那便成全。行了，愁死了，别把鼻涕赠朕身上。日后你若忘了朕这个恩人，陛下放心，萝卜种子还在，以后每年给您送一车。一言为定。我开始数日子，数着北境的捷报，数着归期。北境大捷，北敌退兵，一交降书。福顺，这批萝卜长得沉，等霍惊蛰回来，正好拿来炖那包牛肉。娘娘说的是，这回将军凯旋，那是天大的喜事儿。怎么了？话都说不利索了。娘娘，北境大捷，北敌退兵，一交降书。福顺，这批萝卜长得沉，等霍惊蛰回来，正好拿来炖那包牛肉。娘娘说的是，这回将军凯旋，那是天大的喜事儿。怎么了？话都说不利索了。娘娘，说，大将军身陷士卒追敌寇，重负重伤不治，痛了。死了，那个像群山一样的男人，那个说我眼睛比星星还亮的男人，那个说要回来讨答案的男人，怎么可能呢？北境带回来的，他的遗物。桑桑，等我回来，我想。你想什么？你倒是说完啊！谢明珠，哭出来吧。心像是被掏空了一块，风呼呼的往里灌，再也填不满了。他让我等他回来给答案，现在他回不来了，那我就自己给自己一个答案。他在信里叫你桑桑。只有母亲这样叫过我。她说我眼睛比星星还亮。她真是个瞎子，人怎么可能比星星亮？不许谢明珠这么说朕的爱将，她眼神好着呢。谢明珠，你还有朕，朕不会让你一个人。霍惊蛰，我会好好活下去，带着你的那份一起活下去。娘娘，这棺太沉了，要不换个轻点的？不必，
压着点好，省得我走太快，把这宫里的地砖踩裂了。娘娘，内务府那帮见风使舵的送来的冬衣料子薄了1寸，说是皇后娘娘身子壮，不怕冷。臣妾给皇后娘娘请安。娘娘这凤袍虽大，穿在娘娘身上竟还是紧巴巴的，倒是显出几分力拔山河的气势。往那儿一站，像个黑铁塔。这些牡丹能吃吗？娘娘说笑了，这是名品，是用来赏的。中看不中用。陛下，谢氏貌丑而无礼，举止粗鄙，难登大雅之堂。立此人为后，恐遭天下人耻笑。臣请陛下废后重立。臣请陛下废后重立。哦，废了他。诸位大人，谁家有能扛起千斤顶，还能帮朕批奏折的姑娘？谢明珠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御史刚要在朝堂上废了你，你就开始抄家了？陛下，这御花园的地太肥了，不种萝卜可惜了。那些御史说我没用，我这就种出几千斤粮食给他们看看。诸位大人貌美，能种出几斗米？说得对，福顺，去给朕也拿把锄头来。废话，等我萝卜大丰收，我看谁敢让我腾位子。娘娘慢些，仪态要端庄，步子要碎，身子不能晃。尚书大人，这御道全长1里3分，按你那碎步走法，走到天黑也走不完。礼不可废，皇后乃一国之母，如此大步流行，成何体统？尚书大人说的轻巧，祭天时我要拖着这东西走半个时辰，不如您试试。臣乃文官，岂能行此粗活？仪态是让人看着舒服，还是要把人累死？大齐的皇后如果连路都走不稳，万一祭天时摔了，是丢我的脸，还是丢大齐的脸？朕觉得皇后说的有理。尚书大人，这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，改了吧，删掉那些折腾人的虚礼。唉，尚书大人被皇后娘娘那一拖吓得回府就病了，这礼仪还是从简吧。福顺，你疯了！让本宫在这给皇后请安。娘娘说了，坤宁宫正休整呢，今后请安都改在景耕园。都来了，别站着，这地里的草长得比萝卜都快，一人分一笼，拔不完不许吃早饭。谢明珠，本宫是来请安的，不是来当农妇的。妹妹这话就不对了，民以食为天。陛下为了边将战士忧心忡忡，咱们在后宫多拔一把草，就能多省一分劳力。还是说，妹妹觉得皇后的懿旨可以不听？这泥弄脏了臣妾的绣鞋，鞋脏了能洗，人懒了就没救了。青杏看着他们，谁敢偷懒，晚上的红烧肉就没他的份儿。陛下，皇后她不错，德妃这草拔得甚是厚实。皇后，这主意好，后宫确实该活动活动筋骨。臣妾谢陛下夸奖。陛下，臣妾这也是为了让姐妹们体谅百姓疾苦。哈哈哈，好一个体谅疾苦！走，今日朕也饿了，去吃皇后的红烧肉。谢明珠，你这写的什么？惩戒录？这是臣妾定的后宫种地排班表。迟到早退者，拔草1笼；嚼舌根者，挑粪1担；手脚不干净者，开荒半亩。别人家皇后立威靠罚跪打板子，你倒好，直接把后宫变成了屯垦营。陛下，打板子伤身又费药，还得找人抬；拔草挑粪那是造福百姓。娘娘，自从这表挂出去，这2日德妃娘娘手下的工人都勤快了不少，连后花园的肥都堆满了。行，那朕以后犯了错，是不是也得去拔草？陛下要是想去，臣妾给您留个最好的地头。大家都看好了，这种苗要深埋浅覆，土不能压太实。姑姑，我们入宫是伺候主子的，这弄得满手泥，手脏了能洗，心要是嫌地脏，这皇宫的饭你也别吃了。福顺，算盘珠子都快扣掉了，还不去帮青杏姑姑搬苗？使劲啊！平时吃的饭都长哪儿去了？让开！谢明珠，朕的禁军同类要是没有你这力气，大齐何愁不安？陛下，这玩意儿中看不中用，下次换个轻便的。小心！
检查吊索，这种失误再有下次，全去菜地挑粪。谢明珠，朕现在觉得娶了你不仅能省粮草，还能保命。那陛下可得多赏臣妾2包种子。那些御史今天又说你搬屏风的事有损国威。国威是靠拳头打出来的，不是靠搬不动力气装出来的。说得好，来，给朕分半个土豆。谢氏，哀家听说你把御花园弄得乌烟瘴气，连坤宁宫都传出一股子泥土味儿。母后明鉴，那是丰收的味道。你是大齐的皇后，不是乡间的农妇，整日摆弄那些萝卜白菜，成何体统？母后平日里礼佛辛苦，那些名花娇贵难养，这些小东西叫多肉，不费水不费力，晒晒阳就能长得红彤彤，最是解闷。还有这筐嫩黄瓜，是臣妾今早亲手摘的，洗净了给母后清清火。哀家什么珍馐美味没见过？我那媳妇儿虽然粗鲁了点儿，但这手艺确实没话说。这黄瓜御膳房都种不出这么脆的劲儿，太后好福气，皇后娘娘这份孝心难得。她呀，就是一根筋，整天就知道种地。奇怪，谢明珠种的黄瓜怎么个个又长又直，本宫种的怎么跟狗尾巴似的？呀！妹妹若是想学，大方问便是，何必当贼？是谁要学了？本宫是怕你东西坏了宫里的风水。种这玩意儿得掐尖儿，它长得太疯就结不出好果。你那龙就是舍不得剪，才长成了柴火。哎呀，疼！心不狠，地不稳，学会了吗？哼。青杏姑姑，这是娘娘赏的，说是这种红薯最甜，给你留了俩大的。谢谢福顺总管，那以后种地的账目我帮你一起核对。地种好了，这姻缘也该熟了。谢明珠，朕听说德妃现在天天钻研怎么种出绝世好瓜，连朕都懒得搭理了。不好吗？后宫不掐架了，陛下也能多活几年。朕只要有你就够了。明天不许去拔我的萝卜，刚长出苗呢。皇后娘娘，这校场是男儿流汗的地方，娘娘万金之躯若被误伤了，臣等担不起。废话少说，听说你们私底下说本宫搬屏风是弄虚作假。下一个太弱了。娘娘得罪了。娘娘天生神力，臣等告退。别走啊！锄头在坤宁宫后院，福顺带路。朕现觉得这皇宫最安全的地方不是龙床，是你身边。那是保护陛下，我是专业的。德妃，今天你负责景耕园东侧的虫害巡查，你负责堆肥。娘娘，能不能换一个？那虫子绿油油的，臣妾害怕。害怕？那虫子要是把萝卜吃光了，下个月你只能喝清汤。它动了，它朝本宫吐水了。德妃娘娘，这虫子其实没那么可怕，您看这样一捏，它就不叫唤了。这皇后真是奇才，这种法子都想得出。朕以前只知道后宫会掐架，没想到他们还能联手对付虫子。人只有忙起来，才没心思动歪脑筋，这叫生产劳动改造。那朕呢？朕今天批了一天折子，皇后的排班表里给朕留了什么差事？那儿拔完了，晚上加餐油炸萝卜丝。陛下，后宫乃国之根本，谢氏身为皇后，竟将御花园改为菜地，终日与粪土为伍，如此粗鄙之人，怎配母仪天下？臣等联名上书，请陛下顺应天意，废后重立。废后？那爱卿觉得谁家女儿合适？自当是温婉贤淑、琴棋书画样样精通的名门闺秀。方才听说诸位大人觉得我不配，娘娘毫无皇后威仪，满身土腥气，成何体统？像御史大人，我这萝卜是大旱之年能救命的干粮。我谢明珠貌丑，但我能种出粮食养活千万百姓。诸位大人貌美如花，你们手里的护板能种出几斗米来？你这是强词夺理！陛下，若朝廷大人们觉得皇后必须是个只会绣花的摆设，那臣妾这就回景华宫种萝卜。说得好，北境战火方息，百姓尚在忍饥，皇后亲率后宫耕种，乃天下之帅。谁再言废后，便去御花园领一垄地，种不出100斤粮食，不必上朝了。拿回去熬汤，消消火。娘娘，慢些，每步不得过8寸，双肩不可晃动，双目要垂视。尚书大人，这套规矩是走给谁看的？
自然是走给祖宗、走给天下臣民看的，仪态端庄，方显皇室威仪。尚书大人，3天后祭天，本宫要拖着这东西走完3000步御道，按你的走法，走得到天坛吗？娘娘身子健壮，这有何难？来，给尚书大人拖着。尚书大人，走一个碎步8寸，双肩不动。臣抬不动。礼仪是用来敬天敬人的，不是用来把人累死的。如果为了那点劳狮子仪态，让皇后在祭天时摔了礼器，那才叫丢尽皇家的脸。皇后，臣受教了。尚书大人，朕看这后宫礼仪太繁琐，删了吧。所有折腾人的规矩，通通按皇后的意思改。听见了？明天把那些要跪半个时辰的旧规矩全撕了，改成大家一起松松土，那才叫真礼仪。臣领旨。从今天起，那些抄经念咒、禁足打板旧规矩都撤了。咱们后宫以后按地头说话。娘娘，这6宫规上里没说皇后得带头种地呀。规矩是人定的。德妃，你昨天背后议论本宫像黑熊。臣妾那是夸娘娘威武。少废话！抚顺记上言语不当，罚去锦羹园挑粪3担。今天必须交完那1笼白菜。得嘞，德妃娘娘，粪桶已经给您备好了，上好的楠木饼。臣妾遵旨。娘娘，你怎么还换了身衣服？我这手以后还怎么弹琴啊？弹什么琴？赶紧拔！拔不完，谢明珠那个母老虎真不给饭吃。德妃，桶别晃，洒了你还得回去重挑。谢明珠，朕发现你这招比打板子管用。你看，德妃现在都没力气瞪你了。当然啦，人闲生是非，忙起来就都老实了。不错，这后宫的力气确实少了许多。清醒姑姑，这种粗活我来就行。娘娘说了，你是咱们宫里的农业总管，手累坏了谁来记账？谢谢。那等这批萝卜干晒好了，我给你留一罐最脆的。霍将军，今年的萝卜长得比去年还大，你若在，肯定能吃3碗。朕替大齐的百姓谢谢他的萝卜。陛下，他是朕的爱将，也是你的答案。朕陪你。陛下，京郊发现黄情，若不及时处理，今年的冬小麦怕是要颗粒无收啊！蝗虫漫天，人力如何扑杀得尽？扑杀不尽，那是你们法子不对。陛下，诸位大人，蝗虫这玩意儿，在庄稼人眼里是灾，但在我眼里是肉。娘娘慎言，此乃天罚。天罚，我就吃他的肉。好，传旨下去，全城百姓1斗蝗虫换1升粗粮。10两银子呢，够买好几盒上好的胭脂了。德妃别光叫唤，手脚快点儿，你那斗还没装满1半呢。谢明珠，等本宫抓够了，一定要让你教本宫怎么炸着吃。看好了，火要旺，油要多，炸到金黄酥脆，撒上胡椒盐，那叫一个香。脆香，谢明珠，这可是神菜。你也来试试。好吃，怎么像炸虾的味道？谢明珠，御史说你是蚂蚱皇后，说你带着后宫吃天罚，有辱斯文。肚子都填不饱了，还要什么斯文？等明年粮食丰收，他们跪着求我吃，我都不给。陛下，此乃我西域神职冰火腾，娇贵无比。听闻大齐皇后乃是农神下凡，不知能否让这枯木逢春？这分明是死掉的干草，故意来刁难咱们。皇后确实爱摆弄花草，不如宣皇后来瞧瞧。哼！皇后娘娘，此乃神职，若能救活，我西域愿年年进贡2马；若救不活，看来大齐皇后的名声不过尔尔。娘娘不可！这就是一种长在盐碱地上的可不死。这藤没死，只是被你们用这破金盆憋坏了。他爱吃臭气，你们把他供在香炉边，他不干死才怪。你胡说！陛下，这马本宫要定了。福顺，把本宫坤宁宫那桶发酵了1个月的百花露提上来。准了。看好了，这叫中计猛攻。这是神迹！行了，别神迹了。那马记得选最壮的送来，本宫要拉犁用。使臣听到了。谢明珠，你这百花露可真是熏得朕龙威都要散了。只要马好，陛下，臣妾明天再给您煮一头。免了，朕的御膳房还想留几个活口。霍金哲，你看我不仅能种地，还能拿地里的东西坑外族了。此次选秀是为了绵延子嗣，选出的女子定要温婉贤淑，通晓诗画，莫要再弄那些泥巴活了。
母后放心，臣妾心里有数。这皇宫不养闲人，长得再好看，分不清麦苗和韭菜，那也是白费口粮。朕也好奇，皇后今日准备了什么考题？礼部尚书之女苏柔，年方16，擅长昆曲刺绣。苏姑娘，你也甭唱曲儿了。这盆里装是3种作物的种子，你瞧瞧，哪个是小麦，哪个是杂草？这草木之事自有下人打理，臣女只是诗书。读了那么多书，连碗里的饭是怎么长的都不知道。下一位。皇后娘娘恕罪，臣女体弱，经不得这泥土之气。刚好，本宫这里有半亩地还没翻，你能除完一半，本宫就留你。臣女不敢，臣女告退。回娘娘，第1盆是冬小麦，第2盆是早稻，第3盆是稗子，专门坏地的那种。好，这嗓门这身吧，是个能干活的。林大双是吧？留下封才人，明天去景耕园报道。谢明珠，你这是选妃，还是在给你的农业合作社招工？陛下，能种地的人心眼都实诚，比那些整天算计着怎么害人的强多了。行，依你，朕倒要看看这皇宫能不能被你种出个盛世来。福顺，明儿个去给林才人准备一套合身的短打，再发一把轻快点的锄头。好嘞，娘娘。谢明珠，朕觉得这3位姑娘腰肢纤细，颇有柔弱之美。太后也说后宫该添点颜色，朕想留下，你意下如何？臣女见过陛下，见过娘娘，平日里拿个团扇都觉得沉呢。拿不动团扇，那吃饭拿得动筷子吗？娘娘有何吩咐？这3位妹妹身子弱，你带她们去西院，那边的猪圈刚修好，让她们先去喂3天猪，练练力气。喂猪？不然呢？陛下选你们进宫是来浪费粮食的，不干活没饭吃。林大双，带走。我要出宫，我不选秀了。哭什么？娘娘说了，这猪养肥了，过年给你们分肉吃。谢明珠，我看你这些宝贝萝卜死光了，你拿什么在陛下面前显摆？呀，娘娘，这萝卜怎么枯了？莫不是有什么不祥之兆？不祥之兆倒是没有，除草剂的味道倒挺冲。娘娘说什么？臣妾听不懂。西域出的强力除草药，一滴就能荒3亩地。苏妹妹，你这药撒的不专业啊！既然你这么喜欢除草，那整个景耕园的草，今天你一个人拔完，不许戴手套，不许用剪子。娘娘，那可是5亩地啊，臣妾的手……地里的草除不净，你这心里的草也就除不净。福顺，盯着他，漏掉一根，晚上送他去西院产猪粪。听说那个苏月拔草拔的手指都磨破了，这会儿还在地里哭呢。哭也是活该，这种人只有让他知道粮食之不易，他才知道什么叫敬畏。还是你厉害，朕以前选妃是选敌人，你选妃是选劳力。陛下，那苏月拔完草，我看他这辈子都不敢再惹祸了。陛下，这是臣妾熬了一整夜，用清晨的玫瑰露亲手做的百花酥，您尝尝。陈才人这手不喂猪的时候倒是挺灵巧。忙活了一上午，饿死了。陛下，吃点实惠的。娘娘，这粗俗粮食怎能上陛下的桌？呼，烫，香。谢明珠，还是你这儿的东西顶饱。陈才人，那点心你带回去自己吃吧。朕批了一上午折子，现在只想吃肉和红薯。陛下，妹妹别装了，刚才我看你肚子都叫了。这一片点心还没一个红薯沉，吃饱了下午好去把西院的粪挑了。谢娘娘赏，真甜。哟，这不是那个出身农家的理财人吗？这满身的土腥气，真是丢了后宫的脸。对不起，苏姐姐。苏月，看来你是拔草没拔够，脚痒了。娘娘，臣妾只是教导他规矩。规矩，在我景华宫糟蹋粮食就是最大的坏规矩。去把这地上的泥水舔干净，或者去景耕园翻地10亩，你自己选。哭有什么用？地里的庄稼被害虫咬了，它只会长得更硬。看好了，这一招叫力劈华山，以后谁再抢你的菜，你就往他脚边砸。学会种地，更要学会护地。你要是立不起来，这宫里的地你也种不长久。娘娘，臣妾自知性子淡薄，不爱争宠，臣妾想请求去冷宫那片荒地驻守种菜。别人都想往朕怀里钻，你想去冷宫种地？陛下，这叫大智若愚。准了，冷宫那10亩皇地归你了。李月，你要是能在那种出个世外桃源，本宫给你记大功。这后宫终于有人活明白了。3寸5分，
林大双那边肯定没我这颗长得匀称，这次萝卜选美大赛我志在必得。德妃姐姐，光长英子没用，得看地底下的头够不够实诚。时辰已到，起萝卜。皮儿薄肉厚，德妃，你这施肥精没白备啊。回陛下，臣妾为了这颗萝卜，连最爱的玫瑰露都省下来给他试土了。你倒是舍得下血本儿。本届大赛，德妃以品相夺魁，林大双以重量居首。这块后宫重地能手牌匾挂在你二人寝宫门口，全宫效仿。这谢氏真有本事，这群整天想方设法害人的妖精，现在满脑子都是怎么把菜种好。皇后，朕看这后宫以后不必叫后宫，叫第一农业合作社更合适。陛下，这才哪儿到哪儿，明年咱们还要比种瓜呢。庆幸你跟了我这么多年，没过过几天养尊处优的日子，竟跟着我下地了。景华宫后面那块5亩的试验田，我已经报了陛下，赐给你们当嫁妆。以后那块地收成多少，全是你们自己的。娘娘，清兴不要地，清兴想一辈子跟着娘娘。奴才也想一辈子给娘娘管账。朕准了，福顺清幸，破例不用离宫，继续在内务府服职，帮皇后打理景耕园。朕还要封福顺为大齐皇宫农业总管。奴才叩谢陛下，叩谢娘娘。陛下，我以前觉得皇宫是个大笼子，现在觉得有这地，有这人，这儿也是个家。朕也是。谢明珠，朕现在越来越离不开你种的萝卜了。陛下是离不开萝卜，还是离不开我这种萝卜的人？都离不开。干活没力气，吃饭倒是积极。公公饶命，我一天没吃饭了，实在抬不动木桶。谁敢管？皇后娘娘没力气抬桶，是因为地里没收成。地里没收成，是因为种地的人没吃饱。娘娘，这不合规矩，他们是没人要的苦孩子，怕是惊扰了娘娘。哼，这俩孩子我带走了，你们眼瞎。这种子掉进泥里没人要，到了本宫手里就是明年的新粮。别怕，这地跟人一样，你对他实诚，他就不让你挨饿。这块地归你们，种什么你们说了算，收成多少，本宫准你们留一半。娘娘，我们真的能自己种地？在景耕园，不看身份，只看锄头稳不稳。跟着我念。土生粮，粮养人，人尽忠。土生粮，粮养人，人尽忠。识字为了读懂天气和农书，不指望你们考状元，但不能让人骗。娘娘真是越活越回去了，居然在皇宫里教奴才种地认字，这要传出去，皇家的体面往哪搁？就是一群泥腿子，还能翻出天体面？诸位妹妹吃的每一口饭，都是这些泥腿子背后的百姓种出来的，没他们，你们连这帕子都买不起。好一个体面！谢明珠，朕发现你这庄户学校办得有增有色，不必跪。朕今日不是皇上，是来看看你们种的苗。苏才人，朕看你今日挺闲，不如去帮这些孩子担两桶水。娘娘吃，这块最甜。好，咱们一块吃。谢明珠，朕突然觉得这景耕园里的烟火气，比朕的御膳房还要暖人。霍惊蛰，你看这皇宫里不只有尔虞我诈，真的变成家了。陈娇，这头花猪快出栏了，到时候咱们得找娘娘多讨几块五花肉。以前整天琢磨怎么给别人下药，现在满脑子都是怎么让猪长肉，心不累了，饭都多吃2碗。养猪不仅能得肉，还能洗脑，这买卖真划算。谢明珠，朕服了。朕选他们入宫时，以为他们是来赏花的，没想到现在个个成了朕的粮仓大总管。哀家这慈宁宫的偏殿，现在都堆满了他们送来的瓜果。选秀试炼今日结束，柳英、陈娇、赵妹，你们在西苑喂猪有方，赐喂猪能手勋章，赏银50两，从此搬出西苑，入住长春宫。臣妾叩谢娘娘。臣妾现在觉得那猪圈比金猪都踏实。李月，冷宫开令有功，晋为礼嫔。臣妾领旨，臣妾一定把冷宫种成京城第1大菜园。这后宫现在连争宠话都没有。昨天德妃跟朕说她不想侍妾，因为明天要赶着给她的瓜搭架子。这不是陛下想要的清静吗？后宫不乱，前朝。谢明珠，朕以前总觉得这江山是朕一个人的，现在看着满宫的菜地，明天少废话，要去帮收玉米，要是起不来，那半亩地全归你出。收玉米，朕绝不掉垫子。北境大雪封山，将士们已经断粮3天了。朕问你们，粮草呢？陛下，京畿附近的粮库去年调拨过半，如今大雪封路，转运困难啊！难道让朕的将士们在北境吃雪吗？末将张龙带北境3万将士，求皇后娘娘救命。张龙，你是霍惊蛰当年的副官，起来说话。娘娘，北境雪灾，将士们只能靠煮马皮垫肚子。霍将军要是还在，定不会看着弟兄们挨饿。润，传本宫懿旨，景耕园今年所有的产出，不留一颗，全部捐给北境。娘娘，臣妾那农地的萝卜也挖出来了，全都捐了，还有我的白菜，我这就带人去洗菜。谢明珠，朕身为大齐天子，竟然要靠你这点菜地来救急。陛下，霍惊蛰留下不只是菜，这些东西轻便耐放，而且嚼着有劲。告诉运粮队，舍弃笨重的粮车，用快马背负，3天内必达北境。末将替北境死去的弟兄们
谢谢萝卜娘娘。去吧，告诉将士们，大齐的皇后不只会种萝卜，还会陪他们守住这片天。张将军，现在北境冷得透骨，地里结冰就完了。学着本宫这招，挖深3尺，周围用干草堆死，地笼一烧，冬天也能长出绿叶子。末将从前只知娘娘会种萝卜，没成想这地底藏春的本事，竟能救活万千将士。张龙，带上这套图纸回北境，朕可不想明年春寿时，朕的将士们个个脸色蜡黄。娘娘，这是北境将士们托张将军带给您的。娘娘，弟兄们不识字，这是找军众文书代写的。他们说京城的萝卜干救了他们的命。叫我什么？大伙私下里都叫您萝卜娘娘，说您是地里长出来的活菩萨。娘娘，我是小二黑，吃了您的腌菜，力气大的能扛2袋米。等我退了伍，也想跟娘娘学种地。这些傻小子。谢明珠，朕当了这么多年皇帝，头一回听见百姓对皇家称谢的这么真心。这是末将在整理霍将军遗物时，在帅案夹层里发现的。今日选秀，萧巡那小子定是疯了，竟选了个狗熊似的姑娘。可这狗熊姑娘在大殿上打了个喷嚏，震得瓦片乱颤，我竟觉得甚是可爱。西北风紧，这萝卜干嚼着，倒有几分那姑娘身上的土腥气。真想回去看看她那菜店今年收成可好。他真是个笨蛋，石头这么硬，手不疼吗？他是想告诉你，他在北京的每一天都像这石头一样刻着你的名字。谢明珠，朕准你在御花园东侧种1片胡杨林。霍惊蛰，胡杨林种下了。等天下太平了，我就带着萝卜和酒去北京看你。胡杨不死，就像有些人永远不会离开。大齐皇帝陛下，听闻大齐去年遭了雪灾，我北狄王心系邻邦，特来问候。我北狄将士爱吃新鲜菜，若大齐能在3日内凑齐1000斤鲜嫩的冬日青菜，我王便信大齐国力未损，愿意续约。1000斤青菜，使者是觉得我大齐的土长不出东西。阿骨达木使者，这1000斤菜，本宫替陛下准了。皇后娘娘，吹牛谁都会，你们现在哪里能有1000斤蔬菜？陛下，我们带他见识见识。这怎么可能？地底下竟然在冒热气！尝尝，比你们北狄的冻马肉好吃，脆的，真的是鲜菜。这叫半地下温控技术。使者，仗打输了能求和，肚子饿了可求不来。本宫不仅给你1000斤菜，还准你带10个匠人回去学这暖棚法子。南方大旱，萝卜得种深点，土豆得盖薄灰。耐旱的旱字怎么写来着？谢明珠，你这萝卜种植经若真写成了，天下百姓得给你立生祠。老乡，别嚼草根了，那种活没劲，拿去埋那边的干沙里，记得盖层灰，半个月就能冒尖儿。这土干的冒烟能活？这叫深空锁水法。老娘种了10几年地，还能骗你？萧老板、谢夫人，这朝廷拨的赈灾粮都在这儿呢。可这地干的不长庄稼，下官也没辙呀。姓吴的，这米里一股陈年霉味，下面那一层全是掺了碱水的干沙吧？你少胡说！本宫种地的人最知道土是什么，是用来盖暖棚防潮的。你拿来填老百姓的肚子。人摘了他的乌纱，押入死牢。朕现在觉得你教他们种地，比朕给他们发银子管用。那当然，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。陛下，等大齐到处都是萝卜，就再没人能饿着肚子烦你了。皇后娘娘万岁！霍惊蛰，看这大齐的土越来越结实了。下，北境虽稳，但30万大军每日消耗的粮草钱财，几乎掏空了半个国库啊！养兵太贵，裁军又怕边境不稳，这是啊，百姓负担太重，长此以往，恐有民变。皇后，你怎么看？诸位大人可以实行屯田制，闲时为农，战时为兵。娘娘，让将士们去种地，那还怎么操练？这不是坏了军纪吗？哼，肚子填不饱，拿什么操练？马皮都煮着吃了，哪来的力气冲锋？大双，给各位大人展示一下你在井耕园练出的锄头功。好样的，可以下去了。将士们有力气翻地，就有力气杀敌。本宫算过了，让北境驻军自给自足1半的口粮，省下的银子足够再造10万副北境甲。谁要是对这件事有异议，跟本宫去菜地练练手劲。准了，传朕旨意，全国屯田制由皇后统筹。谢明珠，这林子起个名吧。就叫惊蛰林。胡杨木1000年不死，1000年不倒，1000年不朽。陛下，有些人虽然不在了，但只要这大齐的土还在，这树还绿，他就没离开过。朕知道，朕不仅要替他守住这片林子，还要替他守住大齐的盛世。谢明珠，等忙完这一阵，等屯田制在北境见了成效，朕陪你去北境看看。陛下，北境风大沙多，您这娇贵的龙体受得了？朕现在的力气，可是跟着你拔萝卜练出来的。皇后可别小瞧了朕。行，那咱们说好了，到时候带2坛最好的萝卜酒，去他坟前喝个痛快。霍惊蛰，
你看，大齐的将士有粮了，我也找到了能陪我一起种地的人。这胡杨会替我们看着江山万年。陛下，娘娘提议修建南北驰道，贯通南北运粮线，可这工程耗资巨万，且要征调民夫。如今国库刚缓过劲儿来，实在吃不消啊！为了修路动摇国本，微臣以为不可。皇后，工部说没钱，你怎么说？没钱，那是因为你们只看到修路的钱，没看到路修好后的粮。尚书大人，同样的萝卜在京城卖1文钱，运到北境边关，加上耗损和运费，得卖10文。如果路平了，车快了，这萝卜运到北境只要3文，省下来的7文就是大齐的军费。这账是这么算，可民夫……本宫已经让林大双在军中试行了以工代赈，路通了，商贾就通，税赋自然就上来了。这叫要想富，先修路。好一个要想富先修路！传旨，即日起以此沙盘为准，全国都建驰道。如有官员中饱私囊，皇后那把锄头可不认人。陛下，等路通了，我要南方的荔枝3天内送到北境，给守城的将士们尝鲜。朕准了，第1车送给皇后。使臣瞧瞧，这是本宫亲手种的翡翠蕾，咬一口沁甜。贵国皇后交出的嫔妃，竟然个个是神农在世。这西瓜，我王定会喜欢。娘娘，这萝卜在大齐是土产，到了我阿古拉，那可是延年益寿的仙药啊！请娘娘务必赐下种子。种子管够，但有个条件，这驰道修到边境，你们也得接上。以后咱们互通有无，少打仗，多换粮。娘娘仁厚，臣代我王谢娘娘盛情。谢明珠，朕今天突然觉得你这萝卜外交比朕派10万大军去威慑还要管用。霍京哲说过，北境的人最怕饿肚子，只要大家都能吃饱穿暖，谁愿意在没命的战场上拼杀？朕陪你种出的这片盛世，他看到了，定会欣慰。霍京哲，你看，现在不仅是你，天下人都能吃到最甜的萝卜了。这辈子，我在这红墙里种下了最深的情，也种出了最稳的江山。都来看看啊，这可是坤宁宫皇后娘娘亲手培育的凤凰萝卜种，种下去半月出苗，1月管饱，不要9块9，只要9两银子一袋。给我也来一袋，家里娃都饿着，指望娘娘的仙种救命啊！哪来的泼妇，竟敢抢官家的买卖？皮薄肉空，里面全是染了色的陈草籽，拿这种籽卖给百姓，你那是让他救命，还是让他全家断后？臭娘们儿，少管闲事儿！哥几个，给他点颜色瞧瞧。陛下，这活儿我拿手。拿着皇后娘娘的名头招摇撞骗，你也不打听打听，娘娘这手劲儿是用来绣花的，还是用来砸核桃的？大理寺办案，统统拿下！尚书大人，种子是民之根本，市面上假种横行，你们坐在衙门里，难道是把脑子种在地里了？臣罪该万死，臣立刻派人彻查全国种行。不只要查，还要立规矩。传朕旨意，建立皇宫种子公司。所有种子需经皇后亲手验过，盖上坤宁宫朱章，方可出售。还要设立种子档案，哪里的种子出了差错，本宫顺着藤就把那坏心的蔓给拔了。娘娘，真种出来了！去年大旱绝收，今年靠着这土豆萝卜，咱们全村都没挨饿。谢明珠，朕这手劲练成了，你看这大萝卜够朕吃3顿。陛下，那是您没掌握巧劲儿，蛮力拔萝卜费腰。娘娘。北境屯田制大丰收，将士们自己种的粮够吃2年，剩下的军饷大伙买成肉干，特来孝敬娘娘和陛下。好，把肉干分给受灾的百姓，大伙儿今年一起过个好年。这是霍将军当年藏在老营房梁上的。桑桑，等仗打完了，我想在北京最北的地方为你种出一片绿洲。如果我没回来，请你替我看一眼，那里的春天美不美？霍京哲，春天很美。你的战友们现在都能吃饱饭了。谢明珠，这江山万里的翠缕，有一半是他的魂。我以前以为自己只是个种地人，现在才明白，这大齐的1寸土，就是大齐的一个家。陛下，明天该给胡杨林施肥了。得令，皇后娘娘，朕这就去准备粪筐。真香，这股子甜辣劲儿，一吃就知道是京城井坑园的手艺。
这是皇后娘娘连夜带着后宫各位主子给大伙赶制出来的。娘娘说了，北京爷们守国门，胃里不能没东西。谢萝卜娘娘救命之恩。张将军，这霍将军的日记怎么还专门记着种萝卜的法子？霍将军临走前说，杀敌固然重要，但守住这1亩3分地，让弟兄们冬天有口热汤喝，才是长久之计。他说过，这北境的土迟早得让这姑娘种出花来。尚书大人，北境发来的报捷公函收到了吧？去年雪灾，军费反倒比往年省了30%。娘娘英明，将士们战时拿刀，闲时拿锄，这北境如今确实成了大齐最稳的粮仓。谢明珠，朕听说北境的将士们给你立了长生碑。长生碑就算了，只要他们别把我教的暖棚技术给弄丢了，本宫就谢天谢地了。朕派去北境的修路官回禀，南北驰道已经修到了霍金哲当年战死的那个山口。路通了，魂儿也就找得着家了。朕在大理寺存了一份密旨，若有一日朕不在了，这江山留给后人，这片胡杨林，朕准你带走。陛下，臣妾哪儿也不去，这皇宫的地还没种完呢，臣妾还得陪陛下看着这萝卜种遍天下。母后，太傅教导景儿治国之道在于礼义廉耻，您却让景儿在这儿挖土，这成何体统？治国之道，景儿，太傅有没有教你？这天下百姓的肚子是靠礼义填饱的，还是靠着泥土里的庄稼填饱的？那自然是百姓耕种。景儿身为储君，只需什么？只需坐在高堂上吃现成的，连麦苗和韭菜都分不清。不顺，把太子的袍子脱了，换上短打。今日这半亩地翻不完，不许用晚饭。谢明珠，你这对付景儿的手段，跟30年前对付德妃他们一模一样。陛下，孩子得像萝卜一样长，地扎得深，以后才不会被风吹倒。朕看景儿那身细皮嫩肉，怕是得磨出几个血泡来。磨出泡了才知道疼，以后批公文的时候，笔头才不会飘得太高，看不见地下的活人。吃吧，自己种出来的东西最香。母后，景儿知错了，这地太硬了，景儿才挖了半亩就手酸头痛。那些靠种地养家的百姓该多难！景儿，记住了，大旗的根在土里，你这双脚踩得稳，龙椅才能坐得牢。桑桑，你不仅给朕守住了江山，还给朕种出了一个大齐的未来。萧巡，别发愣了，晚饭吃油炸焖萝卜，再不走没你的份儿了。来了，皇后娘娘饶命！灵儿，这花儿绣的倒是鲜亮，就是太费眼。母后灵儿不觉得累，灵儿想绣个百鸟朝凤图，等您生辰时送给您。灵儿这孩子随我，就喜欢这些细致活儿，怕是学不会您那一手锄头功了。灵儿，母后支持你绣花，但你要记着，绣花能怡情，却不能当饭吃。灵儿是公主，宫里有吃有喝，为何要担心没饭吃？这世上的金山银山会塌，皇家的身份也可能变。母后教你种地，不是非让你去当农妇，而是让你无论身处何地，只要有一双手一把种子，就能活下去。你看那野草，没人浇水也能长得茂盛，那才叫真本事。灵儿，既然你喜欢绣花，那咱们就把这萝卜干绣进你的花样里。萝卜干哪有花儿好看？花儿谢了就没了。这萝卜干能救饥荒，以后你绣的东西拿去卖，得来的银钱全捐给北方受灾的百姓，那才叫公主的气度。萧巡，别在那儿咳了，来，跟着我练练，这拳能通筋骨。谢明珠，朕都这把年纪了，你还让朕练这粗行拳法？少废话，手抬高，这叫力拔山河，那叫播种四方。练好了，你中午能多喝一碗萝卜粥。你这萝卜粥做了30年，味道是越来越寡淡了。那是因为你嘴刁了。当年你在景华宫啃生萝卜的时候，怎么不嫌淡？那时候朕还年轻，你也黑得像块炭。我现在也没白到哪儿去，倒是陛下棋艺是越来越差了。昨天竟被太子赢了3子。朕这辈子最幸运的不是做了这江山，而是那天选秀，朕犯了个糊涂，留下了你。那是，没了我，谁给你种出这太平盛世？桑桑，陪朕再看一眼星星吧。萧巡，这辈子够了，没有轰轰烈烈，只有这一碗粥，一个红薯，便换了咱们这一世的平安。
谢明珠，你这性子到了这把岁数，这豆角都被你拽疼了。豆角哪知道疼，他只知道熟了。倒是你捡个豆角还要对准位置，累不累？唉，当年我入宫时，瞧着你这模样，心里是真嫉妒。我觉得陛下一定是瞎了眼，才选了你这么个黑大壮。你那时候天天变着法子想给我下药，当我不知道。我是怕这宫里的人心比天高，命比纸薄。可现在瞧着这满院子的庄稼，我才明白，我争了一辈子那些虚头巴脑的宠，最后竟不如你种的这垄萝卜。明白了就好，这地里产的东西最不骗人。谢明珠，谢谢你，让我在这红墙里最后活得像个人。谢氏，你过来。哀家这一辈子见惯了深宫里的如花美眷，也见惯了蛇蝎心肠。当初哀家是真嫌弃你粗鲁，怕你带坏了皇家的体统。臣妾知道，臣妾那些萝卜母后以前是一口不肯尝的。可这些年看着寻儿过得开怀，哀家才明白，大齐要的不是一个画里的皇后，而是一个能撑起这片天的妻子。寻儿，你找了个好妻子。谢明珠，你是个好皇后。大齐交给你们，哀家放心了。母后，陛下，母后是含笑走的。这皇宫，她守了一辈子，现在她解脱了。桑桑，朕也会有那一天，到那时你还会陪着朕吗？只要地里还有萝卜，我就一直在。母后，您放心去吧，这皇宫的烟火我会替您续下去。桑桑，朕当年写下这一纸公文，是真的想过放你出宫，让你去北境，去种你喜欢的萝卜，去看你眼里的星星。可朕终究是自私了，留了你40年，陪着朕在这红墙里变老。萧巡，这都几点了？御医说你不能熬夜，你倒好，躲在这儿偷看什么宝贝呢？朕在看哪位爱卿又在折子里骂朕了。你怎么来了？还能干什么？怕你饿死了，没人陪我下那盘没走完的烂棋。这粥今日咸了点儿。咸什么咸？我看你是老了，舌头不灵光了。刚才躲在那儿看什么呢？眼神怪怪的。朕在想，若有下辈子，朕不当皇帝了，去你家当个长工，天天帮你挑粪种地，你给朕口萝卜粥喝就行。想得美，挑粪也是要力气的，就你这老妖，本宫才不收。这道放弃书就让它烂在暗壳里吧，这辈子你是朕的。咱们进宫守了多少个岁了？谁记得清？反正我进宫那年，你还是个只会装深沉的小伙子。别让孙子看见，就这一块儿。好不正经。桑桑，新年快乐。萧巡，新年快乐。朕这辈子听了太多的吾皇万岁，只有你那句萧巡你个大笨蛋，让朕觉得朕还活着。知道自己笨就多活几年，明天还得教孙子种土豆呢。好，种土豆。萧巡，别睡得太死，这大齐的盛世咱们还没看够呢。孙儿，记住了，这是萝卜，那是野草。萝卜往下长，扎得深才长得实诚；野草往上蹿，长得快。王奶奶，那我们是当萝卜还是当野草？咱们大齐的儿孙都要当这地底下的萝卜。谢明珠，以前我总盼着这宫里的日子快点过，觉得每一天都是熬。可自从跟着你种了地，看着种子发芽、开花、结果，我才觉得这40年我竟是活得最踏实的。怎么，现在不嫉妒我黑了？嫉妒
嫉妒你活成了咱们这群人里最像个人的样子。桑桑，朕的这副老骨头，怕是陪不了你多久了。胡说八道！你还得陪我过明年大年初一呢。朕这一辈子最对不住的，就是把你关在这红墙里40年。萧寻，这儿不是红墙，这儿是咱们的家，有你有萝卜，哪儿都一样。下辈子记得还是那天选秀，你多打几个喷嚏，朕好第一眼就瞧见你。好，我打10个，朕塌你的大殿。朕等着。娘娘，陛下就在这1个时辰了。桑桑，雪下了吗？下了，跟你登基那年的一样大。等你睡一觉起来，我带你去景耕园堆雪人，头上插个大萝卜。怕是等不到那萝卜了。朕这辈子自私了40年，用这道红墙把你这头最自由的熊给关牢了。下辈子我不当皇帝了，我当你兄长。当兄长做什么？又要管着我不让吃红烧肉。当了兄长，我就能早早的找到你，趁你还没进京，就把你亲手交给霍金正。朕给你备一辈子的嫁妆。好，一言为定。不慌！萧寻，路饭好了，你先走，别抢我的萝卜地。母后，父皇临终遗诏，尊您为太皇太后。这大齐的江山，儿臣会替您守好。守好地，守好人。萧寻，新年快乐！母后，景华宫扩建好了，儿臣给您留了最好的暖阁，您何必还在这儿受累？扩建什么？盖得再高也长不出萝卜。这块地是我跟你父皇、跟你霍叔叔守下来的，我哪儿也不去。陛下，太皇太后这是在给土地召魂呢。以后这景耕园的大地块就交给你们了，记住，别让地荒了，地荒了，人的心就野了。太皇太后放心，奴婢定把这地护得比眼珠子还包全。去吧，去浇那1垄白菜。景儿，你现在是皇帝，前朝那些大臣要是逼你选秀，你就让他们先来这儿拔半个月草。母后，儿臣明白。自从您推行了屯田制，百姓安居乐业，儿臣也想学您，当个实诚皇帝。当皇帝不难，难的是别忘了自己也是个吃饭的人。只要百姓能吃饱，你的龙椅就是铁打的。在那儿，曾经有一个像大山一样的将军，他黑得像炭，却能守住大齐最冷的关口。皇奶奶，他为什么要送您木头做的簪子？父皇说，皇后的簪子应该是金子做的。因为这木头里长着咱们大齐的魂儿。人这辈子不看你头上戴什么，看你肚子里装的是不是热乎饭。太皇太后，北边送东西来了。
那边的风还是这么急呀。霍惊蛰，你看，我老了，可你的叶子还是这么红。这辈子能吃饱饭，做点自己喜欢的事儿，就不算白活。春种一粒粟，秋收万颗子。琪儿，黄奶奶交代你的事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开春后要先翻土3遍，再撒下种子。种地的人腰不能断，心不能虚。母后，朕已经让各地农官把您的萝卜种植经重新编纂，作为天下学子的必读之书。那些虚名没用，只要百姓灶台上有火，锅里有粮，我这辈子就没白忙活。主子，北境的张龙将军派人送来的，说是今年的红霜叶红得早，特地给您挑了几片。好，好啊，这土的味道还是那么硬气。福顺，亲信走了3年了吧？回主子，3年零3个月，他在地底下肯定也等着给您磨磨。霍惊蛰，这簪子我戴了50年，还没断。萧巡，这石头我握了30年，还没凉。雪下来了，日子到头了。静儿，记得把惊蛰林里的萝卜收了。儿臣遵旨，儿臣一定亲手去收。桑桑，你又赖齐了，朕这一步可等了你30年。北京今年开春了，雪化得很快，河边的草长出来了。你要是想走，我现在就能带你出去。北境将士恭送萝卜娘娘回家，百姓恭送活菩萨。母后，您看，全天下的百姓都来送您回家了。娘娘走好，谢娘娘给咱们留下的活路。北境守将送萝卜娘娘。主子，您托付的事儿，奴才办好了，簪子和石头都给您带上了。下辈子您可得找个没红墙的地方，痛痛快快的跑个够。这块地真肥，今年的萝卜肯定能长出花来。桑桑，别跑了，萝卜熟了。我还顺路去镇上买了你最爱吃的五花肉。霍惊蛰，你要是敢偷吃那块肥的，看我不一锄头抡过去。桑桑，明天咱们去北边那座山上抓兔子。不去，明天得给萝卜施肥呢。人这辈子能吃饱饭，能守着喜欢的人，这就是最好的盛世。